不能因为这个事儿把我自己身体都弄坏了。我开始上网学一个操，叫不生气操。真的有这个操，朋友们，完全没开玩笑的。然后就是双手这样抬起来，大家可以一起做，你知道吧？就看着远方，完了面带微笑，就是不生气，不生气，生起病来没人气，就这么简单。全网教学非常详细，但没有一个人告诉我是生气之前做。我最近一直在拍戏，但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有很多事儿是我完全之前没想到的。我在北京拍那个电视剧的时候，导演就经常会让我们实拍，就从一个胡同里出来，然后哭，扶着那个电线杆，然后所有的路人就是真的都是真实的，他们就从我面前过。我说就这么拍吗？他说对，就这么拍。我说那就来吧。我从里边出来，完了之后扶着电线杆开始哭，就哭得非常伤心，像那种大哭，就然后鼻涕流3个水晶吊坠，就这样。我这哭呢，完了过来一个大姐看着我，富航。我说拍摄呢，拍摄呢。大姐看着我，拍摄。我说拍摄。我后来跟那大姐说，我真的在拍摄，然后那个大姐非常认真的看着我说，房，我特别喜欢看你，因为我只要一看到你，我就特别快乐。但是我上班每天都特别生气，你能告诉我怎么才能不生气吗？我给你讲一些不生气的段子。我今天在这儿讲给您，我答应您了。我之前上班的时候，老板有一个骂我骂到我每天胃疼，就是那种躯体化了。他只要一跟家里边打架，然后他就来这儿骂我，骂其他的员工。我当时说不能因为这个事儿把我自己身体都弄坏了。我开始上网学一个操，叫不生气操。真的有这个操，朋友们，完全没开玩笑的。然后就是双手这样抬起来，大家可以一起做，你知道吧？就看着远方，完了面带微笑，就是不生气，不生气，生起病来没人气，就这么简单。全网教学非常详细，但没有一个人告诉我是生气之前做，还是生气之后做。我当时也年轻，我选择生气当时做。第二天老板到公司，他每天中午吃完饭一抹嘴就骂我，他就中午吃完饭把盒饭一搁一抹嘴，都是富航啊。我说来吧老登，开战吧，骂我，凌辱我，鞭挞我的灵魂，来。他说富航态度不积极，我说。朋友们，我真的跟你们说一下啊，第一次的不生气操真的推荐你们去做，因为第一次跟后面的无数次完全不一样。因为第一次你100%会被自己蠢笑。你想，就是路边过来一个人走了，看着你，废物，完了你看着他，坐一会儿就笑了。就是后面没什么用了，因为只有最开始做的时候有用。然后我就研究了一下，外练筋骨皮真的帮不到我，我必须要内外兼修。我要想从我的内调完了之后跟外一起结合。我想怎么才能内外兼修呢？就比如说是，我开始思考，从小我只要一难过，别人一骂我就难过，难过我就哭，啊，一夸我就笑，我的情绪完全掌握在别人手里。我不要，我要反其道而行之。哎，别人骂我难过，我就到这儿，嘿嘿，大脑都懵了，大脑每天我内外兼修，提前1个小时到公司，办公室里没有人，比如这是你的工位吧，然后我就围着那个工位，真的就是每天练。我太难过了，就是不生气，不生气，生起病来没人气，嘿嘿，不生气。同事跟同学一样都不跟我说话了，因为办公室有监控。他们开始传说富航有单枪匹马一个人做法给老板做死。他们说只要做够31天，老板干嘛死？我说你们想太多了。他们把视频拿出来给老板看，
也给我看，的确稍微有点吓人。你就想吧，明天早上起来，这是你的工位，然后你的同事把书包一放，把肩膀一搁，不生气，不生气，生起病来没人替。不生气，不生气，生起病来没人替。老板当时看完那个手机，在办公室头发掉地上捡起来揣兜里，指甲都不敢剪，他怕我给他收走了，给他做死。他从那天开始就跟我稍微有点小小的隔阂了。他决定要裁员，说是2选1啊，因为老员工有感情，我跟一个大哥，我们俩只能留一个人。我们俩从知道这个消息之前是好朋友，知道之后一瞬间变成敌人。然后我们在宣布裁谁之前都没法对话了，啊，我们那时候已经是纯仇人了。然后在宣布之前，我一直翻我跟那个大哥的聊天记录，我翻，我突然发到我刚入职时候那大哥特别帮着我。我当时一想，付航有点难看了。我堂堂7尺男儿到哪儿能没口饭吃？我啪一拍桌子，我说老板，我主动离职啊！老板说本来也是你，天天就会狗叫，还有你们俩都滚。我说啊，不是说老员工有感情，所以说2选1吗？他跟我说了一句话，我永远忘不了。他看着我说，做生意要什么感情？哇哦！就从那天开始，我去任何一个工作，我都不会投入任何多余的，比如说是同事给我一个眼神，老板说我一句什么，我非常简单，我就是到那儿拿钱我就走，就是拿钱我就走。现在录节目也是，不是？对吧？录节目的时候给你们讲什么段子，如果你们当时没笑，我会非常难过。但是录完就不会了，真的，因为那时候就是 money in my pocket。没有，开玩笑。当时我非常生气，但是我想就这样算了，我就开始收拾我的那些东西。收拾的时候，他还骂我，啊，我那火腾就上来了，我这胳膊腾就抬下来了。我说你再骂我一句，他说付航，你还敢做操？我看你再敢做操，我说已经给你做上了。我做死你！我走了也给你带走。那个时候，我每天在那个公司有1个小时的休息时间，我会拿1个小时分成6份，完了之后每一次10分钟去那个楼梯间练脱口秀，我每次练10分钟，我没有影响谁。然后他就跟我说啊，我在那儿坐着呢，我坐着呢。他说付航，我说你每天练那什么乱七八糟那种秀，我想看看你以后能不能像现在这么猖狂。我真的希望他看一看，我现在是大王。白玉兰的现场要是这样就好了。但是，只要有机会我就去，任何颁奖礼我都去。我从来不怕场子凉，我就怕恐惧。因为不管场子有多凉，我都不难过，因为我的鲜血永远炙热。那个时候我才发现，你真的到这个年龄之后，你就完全不会再担心了。那个时候他经常说啊，什么骂你是因为你好啊，完了说我每天说你都是为了你以后的发展。其实我到现在这个年纪，我非常认真的跟所有老板说，所有的话都是可以好好说的，别装了，你就是想发泄情绪。然后包括就是今天这儿设计也非常不合理，我想发泄一下，就是从我这儿开始，这边往后的这边的朋友，还有从这边往后边的朋友，他们看的根本就不是喜剧之王，他们看的是屁股之王。他一晚上都没有看到过别人的正脸，真的，大哥，我再给你演一遍。不生气，不生气，超哥这样，我再给你演一遍，真的，真的。真的，大哥太辛苦了。然后，我就希望就是大家能开心一点，但是今天大家肯定会非常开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都喝上了传说中的统一春福无糖茶了。哎，绿茶鲜爽，焙茶醇厚，一口春福，茶香倍儿足。喝完了之后完全不一样。我当时呢，别人问我，哎，这个统一绿茶，喝没喝过，有什么区别呢？我说当然有区别了，就好像我以前没拍过戏，有很多东西你没有尝试，你完全不知道。我拍戏还有一个故事是，我那个电视剧呢，我一直以为是1、2、3、4、5集就顺着拍，我真的拍完了之后才发现完全不是，根本就不是。他可能第1天拍第10集，啊，然后他第4天拍第1集。我呢之前不知道，
有接戏的这一个说法，所以说拍戏的时候也出了一些小问题。当时有一场戏，第一天拍第1集是我在监狱里跟管教解释为什么我跟黄毛狱友打架，原台词是黄毛把鞋脱了，脚啪放在这儿，我跟他打起来了。但是你知道我爱即兴，我当时跟狱警说的是，我说您知道吗？黄毛把鞋脱了，脚啪放这儿，塞我嘴里了。导演说过，我说太棒了。过了3天，拍我跟黄毛打架。黄毛到了，把鞋脱了，我准备好了。突然，导演说3、2、1，开始。他刚说开始，突然出现一个小胖子，停。导演，我是场记。付航那天说了，黄毛把脚丫塞到他的嘴里了。我当时天都塌了，我天都塌了。我刚拍戏，我不想让别人觉得我难搞，我总不能说导演说现在黄毛牙把脚放你嘴里，然后我说我忌口，或者什么我最近屁股或者什么之类的，这个完全不行，那是显得太难搞了。我就想到底该怎么办，我好难过。但是我一看导演面露难色，导演特别为难，导演说：“哎呦喂，哎呀，你这咋办呀？你说这，哎呀！”当时我心里一下就放平了。然后导演就是非常难过的，他看着黄毛，他说：“你介意吗？”我说他的脚丫在我的嘴里，你问他介意吗？我那火腾就上了，我的胳膊他就抬起来了。看，哇！你们越鼓掌，我做的越快。哎，我就坐起来了，我完全坐起来了。啊！导演转头看我一眼，他看着黄毛说：“你赶紧脱鞋吧，付航着急了。”没有结尾，就是希望大家开心一点。谢谢，谢谢付航，来吧，回来吧，哇，很精彩，很精彩。上次佩岑姐还有个遗憾，说是没有现场看到付航的演出，今天就赶上了哈，觉得很荣幸哎，我也要做这个梗。岳哥也是第一次现场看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之前在短视频里看，他总是走进这个第一排跟观众聊天，我看了很多那种视频。然后去年喜单我也看，一直在看付航，确实非常棒，非常了不起。谢谢你，现场的张力确实太足了，我这角度看，我以为他要起飞了都。确实非常非常的精彩，也谢谢付航为我们下半场的所有的演员做的暖场表演。那咱们就趁热打铁，好不好？好，趁热打铁。接下来还有8位朋友要给大家献上精彩的演出。第一位啊，也是大家熟悉的老朋友了，他也是今天主动选择了开场。这个世界咱们搞不懂，没想到哲学系的也搞不懂。掌声有请于翔宇。于翔宇他是高要求，对，完美主义，然后手很好看。求求老师讲啊！求求你们了！那都是你发的原来啊？没有，我最近刷了很多他的 report，说他手很好看。求求老师，咱们是一个正经综艺，咱们这爱豆吧，爱豆。你别姐，稳定发挥。于翔宇，我心目中的冠军。于翔宇确实是冠军啊，因为他现在已经开始为决赛备赛了。你是？可翔是每一轮准备的都非常充分，说实话，真的。第3赛段，哎，提高1分就可以干掉2人，那就再涨1分，188。提高1分就可以干掉2人。每一赛都尽量最后要登顶了。11、9、7、5、3，喜剧之王季军。啊，决赛2轮，哎，这个是一个
不是我内心个人的愿望，只是数学啊，数学。只要想着你上台说你要说的，希望观众笑就 OK。3、2、1，于小雨加油！姐妹们吃点好的，求求了，来演出，大家好，于洋宇。哎呀，第2年录比赛了，然后能感受到大家确实热情很多，但我也自己也有一点小经验，我就发现这种曝光机会确实也还是有风险。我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，我去年讲过一篇我妈因为被诈骗成了老赖，开头吐槽了2句娱乐圈老赖之子。讲完之后，节目组问我说：“哎，那你妈欠的钱还完了吗？”我说：“没有啊。”他说：“那你不就是老赖之子吐槽老赖之子啊？”然后节目组就让我在播之前把钱还完。我最后是找朋友借的钱，把我妈欠的钱还了。我说妈，我以后就不是老赖之子了，但你是老赖之母。就是大家录节目都想着多讲、多曝光、多挣钱，我讲这篇稿子血亏，1000多字的稿子欠一屁股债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刷到过那种 report， 于翔宇脱口秀含金量谁懂啊？我懂。哎呀，然后现在真不知道能咋抓机会了。你看今年还都说这个 AI 是风口，时代红利，但你一般也就只能想到用 AI 继续干活。我试了一下用 AI 写段子，我说帮我写一篇脱口秀稿子，模仿于翔宇的风格，要能喜单夺冠。但因为我段子公开数据量没有那么大，所以他模仿的就不是很像。他给我的表演指导是在舞台上疯狂踱步。声音提高8度，我说：“哎，我是教主。”但是 AI 的东西看多了之后吧，你又会觉得这个世界还挺割裂的，因为你身边朋友一般都是担心因为 AI 失业嘛，但你确实又能看到有人靠 AI 挣钱。我之前看过一个采访，就台下一个观众问一个那种科技大佬说 ：“AI 肯定会造就一批富豪。”但也会造成大量失业问题，请问该怎么解决？那个 CEO 说 ：“AI 时代，机遇与挑战并存。”我说啊，但它不并存在同一个人身上啊。我们这儿全是挑战，你哐哐机遇。哇，你怎么不直接说你下岗？你下岗，我上富豪榜。就是现在的人说话都不过脑子了嘛？哎，我就不信瓦特改良蒸汽机、淘汰纺织工人的时候会说蒸汽时代，机遇与挑战并存。纺织工人说瓦特的脑子瓦特了，咱们要不干掉他吧？反正进去也是踩缝纫机。我看完那个采访之后，真的就生气，我就希望 AI 能快点发展，统治人类。那就人人平等了，没有人上人，全都是 AI 的下人。就 AI 战胜人类，马斯克失去的一定比我多，我没有什么好失去的。我说老马最近咋样啊？他说4000亿美金全部清零，你呢？我说我挺好的，我花呗清零了。到时候那个富豪榜上面就80亿人并列首富，按姓氏笔画排序，我于翔宇。力压马化腾、刘强东跟张一鸣。所以我现在就真的很烦这些漂亮话，什么机遇挑战并存，一代人有一代人的机会，拥抱变化。你看最近几年确实变化很多啊，经常就市场大起大落。每次那种股票基金暴跌的时候，都会有人说：“哎呦，抄底的好机会。”但是我看到我的基金大跌，我只有一个反应，就我现在觉得机会啊，有时候你就是留给本来就有机会的人。
你不可能没那个条件就无脑冲吧，就啥也没有，但就像巴菲特一样思考，像谢霆锋一样卖烤肠，像吴彦祖一样教英语。那谢霆锋卖烤肠卖了15个亿，我也去卖烤肠，红利被他抓走了，我被城管抓走了。那你说我要是卖烤肠能卖15个亿，那一听就不合法。那烤肠得多上瘾，那淀粉肠里是淀粉吗？这就是机遇监狱并存。有时候我自己感觉有些事儿努力也有点徒劳。我去年搬来上海，我那房子是大房东直租，我当时问他，我说你这个房子不会突然卖吧？他说你放心，我不卖的，我这套是专门用来出租的，我有10几套呢。你不信我给你看。他手机上有个 Excel， 我看着那个 Excel 是真的说不出 Word。我当时都不想要他的房子了，我就想加入他的家庭。我想问那个大房东，我能不能做你的2房？我拥抱变化，你拥抱我。然后其实现在大家都能感觉到嘛，现在就是机会没那么多了嘛，对吧？以前可能是这个风浪越大鱼越贵，嘛，现在就是风浪越大风浪越大。我感觉我就不是那种所谓能吃到红利的那种时代弄潮儿，我顶多就是个时代赶海儿，就这个浪潮退去，我才会出来。这能不能捡点啥呢？哎，这是个海螺。哎，听，是我哭的声音。一抬头，弄头在那开香槟庆祝呢。我说，哎，那瓶子喝完还要吗？谢谢你们，吴江宇。谢谢于香宇的表演。投票倒计时，3、2、1，请锁票。再次谢谢祥子。哎呀，我一个小问题，中间那个土拨鼠的表演是致敬教主吗？什么？那不是，是先写的那个，再写的就没什么前后关系。于香宇今年还是很厉害啊，他第1轮就拿到了金牌，然后上一轮呢又挑战教主成功了。所以这个节目对你来说是机遇还是挑战呢？不是，对教主是挑战。不是，其实也没啥，就是每天写稿，然后演开放麦，但就突然好像觉得这么能正常、平平凡凡的过，也还挺好。就是你没有特别大的机遇，没有特别大的挑战，能很平凡的过，已经很幸运了。因为你其实去年也是第1次参加线上节目嘛，然后你今年的状态也保持得很好，所以就是我想知道这个，因为很多演员今年很焦虑嘛，你是焦虑的状态吗？尤其是老演员。我已经是老演员了，是吧？啊，你已经不再是清清白白的毕业生了。今年男大贼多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已经27了，我其实是有焦虑，因为就是你第1年录的时候，大家对我很包容，我有一种感觉，就是我没有在做不好的权利了。就是我去年做不好，大家都说，哎，想这次那个不好，然后下次就能好。然后我今年不好，大林就会，哎，你确实不如去年。没有，开玩笑。但你今年叫他大林，去年叫他郭麒麟老师。郭老师，对我来说确实是个挑战。你失去了机遇。这真人秀是挑战，挺难的真人秀。我觉得特好玩，因为什么呢？刚才我还误会了你一个包袱。你说弄潮儿走了之后，你是那赶海，我以为你是在水那个在沙子里那钻出来那蛏子王呢，我以为是别人赶你呢。我还有一个梗，但是容易掉，我可以跟大家讲一下，就这个现在就是风浪越大，一下海鱼呢，一不留神我被捞起来了，哎，小鱼就是我自己。你看，确实一般，幸亏没讲。现在说出来有什么区别？哦，锁票了，因为锁票了。
琛王咋演呀？能演琛王吗？称王不是啊，我寻思就是你是让人我演琛王给你看。这不是我什么情绪，我告诉你，这不是，什么呀？看，我也就乱玩。对，他一上来巨逗，就上来被大伙儿问好吧，他上来跟交警似的，就是这个都这么。岳哥第一次看祥子的现场的表演哈，对你有什么想挑战的吗？除了单口喜剧，你最想做的？因为我可能我这个人目标没有想的那么长远。就眼下，我觉得脱口秀就是还没做好，可能第2年就是争取在这个过程中把它做好。然后其他想做的事儿应该也有，但说出来就不太好意思。就是你有想做的事情，这个事情就是你的自留地，就是你心里有个念想，哦，这个事儿我还没做，我做了没准能行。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有个念想，有个念想。我从小到大就没尝试过踢足球，我一直保留着我是一个足球天才的可能性。只要不踢就肯定是天才。对，只要不踢我就有可能是。我觉得祥子现在已经有那种 super star， 就那种超级巨星的感觉了。一上来就控场的感觉，然后很松弛，所以我们听的人也跟着很松弛，就是觉得你这什么反应？我现在特别紧绷，真的，这个你的稿子的含金量就是你的信息里面很多很多东西，我觉得有很多的思考都存在在你这个很完整的秀里面，所以 superstar。别把膀子夹着，你架起来。我觉得他们俩对话特别有意思，因为佩岑是一个特别喜欢夸人的人，然后于湘雨是一个特别害怕被当众夸的人，所以因为你夸他的时候就感觉拿个电棒在电他，他整个人。挺好，那谢谢。爱情